Hello， 大家好。那各位可以看到我这一台很旧的洗衣机哈，这整个外观都不是很好看哈。那甚至连底部的这个角都有点不平了嘛啊。那我们曾经用这个塑胶管来重新制作它的角啊，那整个看起来有点这个落差的感觉啊。那我今天打算来将它做一个美化一下啊。那我们先来美化下面这个上面也要不过这是第二回合，我们先美化下面啊。那我准备了一个这个这个我想在家里在油漆的时候都会用到的这个这个保护的一个塑胶纸先把上面贴起来，这样我们才不会去好。那我们这个上面已经都贴好了那把这个塑胶纸把它盖起来。那等一下我们喷漆的时候就不会喷到它了。好，那我准备了一罐这个蓝色的一个喷漆我们就来把它喷一喷。好，那现在我们全部都喷好了我们等它干以后，我们在它的上面再来做一些装饰。好，那我现在准备用这个大头钉来跟它做个装饰那我这边有一包这个大头钉各位可以看一下钉子是蛮长的那这个是钉木头用的，所以我们必须把这个头把它剪掉你可以拿个钳子把这个头剪掉。好的，那这个就可以用那个热熔胶把它连上去了那我们开始来连。这个。只要把这些钉子连上去之后呢，就很好看了。
好，那我们这个铆钉的一个装饰哈，都已经粘好了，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我故意把它做成有点工业风的感觉啦。的一个处理哈，我们就下一回合啊再来做吧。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谢谢各位观赏。各位如果喜欢我的影片，请记得要按赞，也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谢谢各位，再见。